艺术好辣，各位好辣艺术团，欢迎。来，今天三位，哎呦，都是美女啊！来，我们来哪一锅？你有没有印象？你生过哪一个病？到现在想起来都是，哎呀。痛到爱被救不了。我倒没有生什么病的，我不知道是不是新冠之后，人家讲说免疫力会下降。我这大概一年吧，陆陆续续哦，我头上啊长疖啊，我跟你讲，我大概前后有长过六七颗。因为你不马上吃抗生素哦，它就会越来越大，它大到呢这个脓一定要让它熟了，熟了，饱了，把它挤爆，哇，很爽。痛吧，我告诉你，头很痛哦，痛死你！晚上不能睡觉啊，睡着碰到痛，你知道他痛是有让神经痛，他痛到整个神经的，长在那，可以冷冻治疗吗？没有那么冷冻治疗，其实它就是抗生素，抗生素就是也是慢慢的不会化脓那么厉害，反正就很痛。那为什么会长？我也不知道。其实当医生讲，我觉得就是年纪也大了。免疫系统下降，就是这样子。对，那除了你这状况之外，还有白种。当然了，像我们今天白大医师调查就来了，痛到让你怀疑人生的恐怖疾病有哪些？哎呦，白大医师排行单元又来喽！身体疼痛让人超害怕，程度竟有可能像被电击、被火烧，痛感甚至超越自然产。最痛排行前五名有哪些？就让今天的医师好辣告诉你。恐怖疾病 Top Five。胃溃疡哦，这个没有这个没有这种问题的人从来不知道，真的到底胃溃疡痛有多痛，就是胃没有痛过的人不知道，其实胃痛真的很像是要死掉的感觉。我有一次就是对，真的，因为我之前也都是从来都没有胃痛过，但有一次就是我连续那天有两个工作完，我就要急着去上表演课，然后我就觉得那我就工作前我都没有吃东西，我说赶快忙完，因为时间卡得很紧，然后刚好表演课就结束了嘛，去上课前旁边隔壁有一个麻辣烫。我想说，那我在上课前好好的吃点东西，至少胃有东西，然后不会说这么的挨饿，然后不会说胃酸过多，我就买了麻辣烫，然后在上课前吃。什么？你怕胃酸过多，然后吃麻辣烫？至少有东西可以吃，至少饿了有东西可以吃嘛。垫垫胃，对，垫垫胃。然后在吃的时候，我吃完就是在上课的时候，其实就有一点在流汗，然后跟有点抖。可是那时候就觉得没事，就是太辣了，然后也没想那么多，然后就很专注的把课上完。可是我就是你知道人嘛，只要在上课的时候，你专注的时候你是可以盯住，但是一松懈的时候，你就马上。我一走路到捷运站的过程中，我就觉得越来越不舒服，然后一直倒汗，一直流，然后心就是有种心悸的感觉，一直抽动，然后我的胃就是有点胃痉挛，整个缩在一起。然后那时候我就直接打给我妈说：“妈，我跟你讲。”我就说我想要叫救护车了，然后顺便跟我妈讲一些话，因为那时候怕见不到妈妈，因为我不是先打救护车，现在我说妈，我等下可能会叫救护车，我说妈，我真的觉得好痛，因为有一种边走路走，人生有点变黑色那种感觉，就是你会一直觉得快要晕倒了，然后我就揪到那边，然后我说妈，我就先这样，我等下叫车，然后我就在捷运站的那个里面。直接蹲下来，因为我觉得我再走几步我就会晕倒了，然后我就蹲在那边扶着，说扶了十分钟，然后一直流汗，然后我就慢慢的就是跑一点后我才上车，只是那个痛真的像万箭穿心哎。但一般人变胃不会选麻辣烫，讲重点了，因为真的旁边只有一间麻辣烫。后来哈，我就比较谨慎了，我就开始去做健康检查，然后医生就说哦，其实就是小小的发炎，不是就那么的严重，但是他就有发现说，如果我在压力大或者是没吃东西的时候，我是很常会有胃食道逆流的状况，所以叫我要开始要注意。我自己也有很多胃痛的经验，你也是吃麻辣烫吗？看他们这种瘦的，我常常讲就是胃不好。那我从小就胃，你也是胃不好，对不对？我胃也不好，对不对？我肉肉，但我胃也不好。你不，对啊，我胃不好。你胃不好，但你是吧？你的食欲很好。你胃不好，但你命好，命好。对，OK 的，跟你。可是我胃痛有时候是因为压力大，或者是工作就是比较焦虑的时候，就是因为我很容易紧张人，然后我从小可能是考试的时候，考试前就会很容易一直，因为想要上厕所嘛，我其实上不出来，可是就是一直在翻滚。然后有一次是因为工作的时候，我其实也没想太多，可是我当天上工想说，好像今天胃有一点点
皱皱的，所以我就想说，哦，那可能喝个温水应该没事吧？就哦，喝温水好一些。就想说啊，我早上没有吃早餐，所以我就想说，那就先吃个便当垫一下胃。你那电话一挂，怎么都这么理气？麻辣烫便当，便当总该没问题，很 safe 吧？哪里 safe？ 很 safe 啊？对啊，就很健康，都是鱼啊、菜啊、肉啊，然后就吃一吃，想说，哎，怎么好像怎么搞得越来越痛？那个。状况不太对，然后就一直很不舒服，很不舒服，而且真的是会冒冷汗。对啊，我本来是有带在胃在那个身上的，可是刚好那天也没有带，因为我觉得我自己肠胃好像哎长大之后好很多了。上工之后确实是你肾上腺素一激升，你就会想要用意志力去克制那个痛，对，所以就会把它撑完，然后专心工作，然后一收工之后爆痛，就是那个已经压到就是底线，你是。你有叫救护车吗？是还没有，我就是跟妈妈讲，就硬逼，我就也不想让大家造成困扰，所以我在工作路上的回家收工路上，我就去药局买了那个药，觉得好像是那种有一股气在里面，他想要冲出来，但是他冲不出来的那种，没有，所以我就觉得好痛苦，就上面出不来，下面也出不来，然后我吃了胃药之后，就觉得哎，好像里面在咕噜咕噜咕噜的。然后咕噜咕噜之后，他就开始在排气了。然后排完之后就哦，好像就慢慢好一些。一直到回家之后，还是有点痛，但是就是先休息，有减缓一些。我觉得现在这很重要。陈医师，请问垫胃可以吃什么？我想先回到珍妮的问题哈，因为胃的痛大部分不太会因为你排气之后就好了。所以你那时候应该就是说你的胃可能有发炎的状况，但是你的肠子、你的大肠是胀的。所以你那两边顶在一起之后，因为可能工作啊压力造成你那个副交感神经跟交感神经有一点不协调，所以你就胃痛加上你那肠子胀，就让你很不舒服。然后但是你一排气之后就好了。我必须讲的就是说，胃溃疡本身它有程度的不同。一般人我们遇到压力啦、考试的时候，我们胃多多少少都会发炎。像我们现在要录节目，每个人去做有一点压力，应该都会有一点发炎的状况。但是发炎的程度越来越厉害的时候，集中在某些点的时候，它开始黏膜产生凹陷，就变溃疡。那胃一般胃炎、胃溃疡再痛，一般说真的，我们不会很痛。但是一般我们痛都是造成溃疡或胃炎的时候，造成你胃痉挛的时候，你是那时候在痛，或者是胃穿孔的时候，因为胃酸跟盐酸一样，这个盐酸穿出去了，进到你的腹膜，进到你的器官，你才会痛。然后胃溃疡呢，其实有60%跟幽门杆菌有关。然后我们其实在这幽门杆菌的族群里面呢，100个人有幽门杆菌，只有20个，20%会有症状，80%自己都不知道自己有幽门杆菌，都没症状。你不做任何体检，其实是不晓得。对，那像那个你们在垫胃，还会想到胃痛要垫胃，不错。有的人更糟糕，他胃痛的时候他去什么？他去买止痛药。那你要知道说止痛药其实也是非常伤害胃的一环。那我自己的案例是这样，一个20岁的一个男性，那他来急诊的时候呢，其实是已经在办公室呢，突然大叫一声大痛，然后就躺在这个办公室的地上滚，然后人家赶快送救护车来。那他把他诊断呢，其实就是已经胃穿孔，其实他本身是一个老烟枪，然后呢，因为工作的关系呢，也是做业务，饮食就不正常，饿酒的时候要去吃，又突然间吃很大量的东西，因为觉得好饿，那就吃大量的东西，就暴饮暴食。然后呢，再来就是他最糟糕的一点，就是他觉得疼痛的时候，他会去觉得说啊，反正痛就是用止痛药压，就造成他突然间的胃穿孔这个情形。实际上来讲呢，我们要避免的胃伤到胃有几件事情，就是说有些止痛药像包括类固醇或 NSAID 成分，它会造成胃黏膜的损伤，然后呢会把你的胃黏膜变得更薄，这时候你止痛药你用这个反而更伤胃。然后烟酒这部分大家都已经知道也是非常伤害胃的，跟我刚才提的饮食不规律。然后呢，如果有幽门杆菌呢，就要好好的去治疗它。是，因为有时候体检发现你有幽门杆菌，你又说我又不痛不痒，那很多人就摆在那边不管它。其实它在那个世界卫生组织，它跟胃癌有强烈的相关，所以不要没症状你就不治疗它。其实胃不好的人吃一些秋葵、山药类的，其实是不错的一个选择。但是我们大概很难随地，我现在胃不舒服，我就去找秋葵、山药来吃。所以一般来讲，当你饿太久、胃不舒服的时候，
切记就是吃一点点温和的东西就好，少少的一个，比如说一个蒸蛋，或者是少少的一点点的牛奶或豆浆，一点点。如果你没有特殊喝豆浆或牛奶会胀气，切记不要说我因为我饿很久，我就来吃很大量的东西来垫胃。那其实像慕言讲的麻辣烫，其实如果你不加辣也 OK 啊，但是一开始不要吃太多，吃一点点。有一些比较奇怪的想法，就是说我用辣的东西来，像刚才乃哥讲的，好什么开胃啊，开胃，这些比较极端的做法，其实有时候反而会伤害你的胃部。只有麻辣烫才。我们来看看下一个，椎间盘突出，坐骨神经痛，这个神经痛，空吧空口，这个真的很，这个好像是你要经历过的，有希望。你怎么？你怎么知道你是坐骨神经痛呢？我是有一次呢，在家里面打字打到一半，然后我突然发现，哎，我怎么头没办法往右边转，然后我以为我只是落枕，就是可能什么肌肉扭伤还是什么，要吃那个肌肉松弛剂。对，然后我就想说叫我家人就帮我捏一捏啊，然后我休息一下应该就会好，结果后来就更严重，我后来是手抬不起来。然后后来我那一天因为刚好是礼拜六，我就先去挂急诊，然后急诊那医生就说啊，我觉得你应该就是落枕扭伤了，就吃个止痛药这样就好了。但我吃完我隔天起来我更痛，就是我是那种坐车蹬到一下都痛，打喷嚏哪里痛？你想哪里痛？就是我的肩胛骨，肩胛骨有一个点，然后连到肩膀、脖子到手肘，都很痛，就大概这个位置。对，有多痛？就是梁静茹那首《会呼吸》的痛。对，你只要真的吸的每一口都是这样，真的好痛哦。对，然后那个时候已经是严重到，就是你完全那时候本来还可以稍微就是这样子嘛，隔一天是完全就是只能这样子，然后我连躺下我都需要有人就是扶着我。对，然后所以我后来到礼拜一去挂了那个复健科，然后他一听我的讲的症状，他是直接跟我说，我觉得你就是颈椎的椎间盘突出，但我们就先照 X 光这样。然后我一看到 X 光，我就说哇，我的颈椎好直好漂亮，那天我很少会没有照，没有这样，就像我看我大肠一样，一种爽感，就很干净。但是哇，我颈椎很直很美耶。然后说对，就是太直了，就是太直了，所以因为其实颈椎需要有一点微弧度，微的弧度，对，要一个微微弧度。然后我就是等于太直压到第五节跟第六节，所以我的手会到无名指跟小拇指都是麻的。我那几天睡觉，其实包括我后来吃了消炎止痛一个礼拜，我睡觉会痛醒。可是我这样算是一级，我就已经这么痛，很轻微。对，那他说我就是平时大家每个人就是拿看手机可能都这样低头，我现在拿手机都要这样，仿佛都要让全世界人看我在传什么，都要拿很高，然后就是可能电脑你要稍微把它弄的是平视的。对，然后现在我就是得要不断的去复健，大概要两。你还在做复健现在？对啊，一个礼拜要三次，然后跟平时的话我会带这个护颈颈椎，对，因为它说是等于一个辅助啦，就免得就大概一天六个小时会忘掉。对，你以前姿势是多不正确啊，没关系，因为你戴起来蛮可爱的。真的吗？就你就戴着上网这样好看，像这一集好，也总有东西，有总有画面嘛。哎，你还这样，这样你狼狈。戴起来也蛮可爱的。哦，你现在就脖子都不好看。哎，这个造型不错啊，可爱哎，好看多了。不要骗我啊，那个，真的不要骗我。哦，所以你现在打电脑要这样，我就要这样，就是辅助让自己的头不要太低。太前强制，但是也不能戴太久啦，就大概六个小时左右。哦，对啊，你这么年轻就有这些问题，很讨厌的。所以我才说他之前姿势是多不正确。是啊，别忘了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并按下小铃铛看我们最新的影片。如果想要收看更精彩的内容，记得选旁边的影片哦。